日本的10多年的中国人，他不说你不说，如果你永远不去说，你没有机会使用的话，他还是那个样子。我最近学了一句日语，就是私は韓国語を勉強しています。ああ、韓国語勉強してます。私は韓国語を勉強しています。对对对，就是自我，就是面对日本朋友的时候，都自我介绍已经增加了这一句了。我已经不是那个只会，只会那个こんにちは、こんばんは那个人了。我突破了，突破了，突破了。对，我突破了。好，我给大家放一下，听随口来，唱一下啊。好。这首歌的名字叫做《Sway》，拉丁歌曲。When my memories start to play, dance with me, make me sway. Like a lazy ocean at the shore, help me close, sway me more. Like a flower bending in the breeze, bend with me, sway with us. When you dance, you have a way with me. Stay with me, stay with me. Other dancers may be on the floor, dear, but my eyes will see only you. Only you have the magic technique. When we swing, I go weak. I can hear the sounds of violins. Wonderful, it begins. Make me trust who you know how. Sway me smooth, sway me now. Other dancers may be on the floor, give my eyes will see.这首歌我还真知道，很出名，应该都听过，还有很多个版对对本。对，我小时候我学拉丁的时候就是放这首曲子，对呀、啊。我记把一个把我 DNA 把我 DNA 换起来了。这首歌的最老的那个原唱，我记不得是谁了。我看他还是黑白视频。他就是边唱歌，然后边拿着一杯那个很装咪，然后他拿着一杯那个whisky，然后边抽烟，他穿一个西服嘛，就在那个台上，然后边抽烟边喝酒这样唱。然后你知道黑白视频，就美国那个上个世纪，美国那些底下那些个粉丝全都是女生，哇、哦，直接疯了，你知道吗？就是直接疯了，对，这个视频虽然我没有看过，但是脑海中已经那个画面感已经出来了。对，哇哦！不，我最后再给你们唱一首中文歌，然后我就下麦去洗好澡了。呀，那好呀。来，让后面这些等待你们慢慢的挖掘。好呀，来，朋友们好的，好的。嗨起来！直播间的朋友嗨起来！什么中文歌你要给大家带来？
就是周杰伦的《摩羯哇头》。哦，耶！到8点了，我出去。不满意，你可以没有条，你可以无理由退换的，你可以退货，也可以退款，也可以换货，这是我们消费者的权利。Hello。你好，Hello，你好，简单的介绍一下你自己吧，好不好？你好，朋友，你好吗？大家好，好啊，我叫你好，你好，你地是？旺，我是阿富汗人。阿富汗人。是啊，你们知道？是啊，你们知道方吗？我知道阿富汗。好啊，你呢？你可以介绍一下吗？没有，就是介介绍一绍下一阿下富你们汗自吗？己。我以为让我介绍阿富汗，关于阿富汗，我只知道一丁点儿，介绍给他我听。不怎么知道阿富汗。哦，我是来自中国的 Eric 果子，你可以叫我 Eric。还要说什么呀？我现在在中国的东北，好啊，在中国东北的大连。什么？好，好啊，认识你很高兴。哦，我认识你，我也很高兴。好，这个对话好英语啊！你刚刚问我你好吗？我很好，认识你你很呢？高兴，我我觉很得这个好，话你特别的呢？英语。我也很高兴认识你。我觉得这个对话特别的英语，就是 How are you? I'm fine, thank you. How about you? Nice 初 to 学 meet you. 者 Nice 一 to 般 meet 都 you 是就。这样的。对。帝王，你是学生吗？我是中文学生，我想联系我自己中文。你经常你用 Hello Talk 多长时间了呢，帝王？哦，他这里网络好卡呀。We have bad connection. 听得见吗？我听不见。我也听不见。笑死了。妈呀！帝王，你还在吗？帝王，对，他的名字叫帝王，真的吗？好霸气的名字是吧？是的。太霸气了，这个名字。更霸气的黄帝王。皇帝，帝王。但是没有皇帝王哦，听错。那有什么是你都不会点外卖？不是，买快递，什么网购买快递什么鬼？对你不要老说买快递，就是网购。什么东西是我不会网购的？比如说眼镜，我对，不会网购。还有呢？还有啥不会网购？我觉得其他东西是不是？还有啥东西？我想一想啊。还有像一些调料呀什么的，就是比如说。你看，还有蔬菜哦，但是蔬菜我现在也可以网购，你知道吗？因为今天我现在下单，明天早上就会给蔬我吗？送过来。是蔬，Vegetables，哎，蔬菜，
好的，好的，vegetables，你但还是是现说在英语吧？没有没有，，Yeah, 是中文。but now we can buy vegetables online as well, and they will deliver and they will deliver哎，the vegetables to you the next morning。哎，就是点那个买那个蔬菜，是点嗯哼，外卖吗？还是买快递？不是外卖，这个叫网购不是，吧？是吃的吗？对，这个是吃的，但是我们说的外卖一般是指已经做好了的吃的。哦，哎，蔬菜不能生吃吗？在中国，我们没有生吃蔬菜的习惯，我们都是会处理的。我一般都生吃，在中国，我们中国人不喜欢生吃蔬菜，但是我们确沙实，拉，你不吃我们不沙喜，拉吗？我们会吃沙拉，但是我们不喜欢。怎么说？沙拉在中国不算一个特别流行的一种食物。当然，有些年轻人会吃，我偶尔也会吃，但是我不会经常吃沙拉的。我觉得，我偶尔也会吃，减肥。我不是为了减肥吃，我就是偶尔会吃。因为我觉得有时候就是吃一个它也不错，但是如果让我经常吃沙拉，我觉得我会受不了的。我不喜欢吃，我不是特别喜欢吃。好的，我喜你欢喜欢吃，吃肉。我喜欢吃肉，是的，我喜欢吃肉。哎 我又不能算就是吃素，但是在一个月会有4天都不能吃肉，只能我知吃道，蔬菜。我知道。我觉得我一个月有的时候我也会不吃肉，吃蔬菜，但是我几乎每天都会吃肉。有一个月好像是8天都不能吃肉，我觉得那还行吧，应该可以就接是受。不是喜欢是不喜欢，就是不不能能，吃。明白。然后就饿死了，你知道吗？到了晚上就会发信息，我好饿，然对，后德强就点奶茶给我喝。好可爱的他，其实吃肉的话，我觉得会，我感觉肉比蔬菜更有营养一点，而且，吃肉会快死，是吗？真的假的？真的啊。为啥？我不相信。好吧，那你吃吧。而其且我觉实。得肉都很很多好，人，就是现在越来越多人吃素了，是吗？有吗？你不知行吧，道。我身边的人都是都是，我感觉我身边的人都是更爱吃肉多一点吧，我们都是食肉族。就是那个姐姐之前，就是我说是我的朋友，她也吃素的，她一般都不吃肉。然后之前他和德强也来芽庄找我，我们去吃海鲜，然后我就单独是带他去买一些蔬菜的饭给他吃。他说不是，他是佛教，只是他不喜欢吃肉，就是受不了，治不了。可但是吃是那么他好的，吃蔬菜还是很挑剔的。他只哇！吃蔬菜是熟的，剩他不吃。我也爱吃 熟然的蔬后，菜，生的蔬菜我也不爱吃。姜油也不吃，很挑剔的一个人，真我觉的。得他应该是个有钱人吧，只有有钱人才会有这种条件让他挑这没么挑。有，他就是很普遍的，只是他不能吃肉，然后吃蔬菜就是习惯了。他饿的时候会吃面包那种。好吧，哎，Raffle，Welcome Raffle，